表哥，今天可是你的洞房花烛夜呀，怎么跑这来喝酒呢？哼，谁说洞房花烛夜就不能出来喝酒啊？今儿我大喜，我高兴啊！那嫂子呢？ 嫂子，在家呢。我跟他说，怎么了？困了，自个儿睡吧。我出去喝酒去。哼，甭跟我贫了。你看，弄点音乐听听吧。DJ，music。 I met him in the Bahamas. I love that persona. Smoked that marijuana. You freaky, call me Madonna. Lay on the bed, he follow. Grown him into Tamara. Make him sing hot soprano. 唐总，我结婚了。哎呀，结婚了，恭喜恭喜！哎呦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小梦啊，看来你还是想把孩子生下来。嗯，不过您放心，我不会对任何人说孩子的生父是谁，包括我先生在内。 好，太匆忙了，也来不及包个红包，算作我的一份贺礼吧。不用，唐总。哎呀，拿着吧。那就谢谢了。还需要我做什么吗？不用，不用。 唐总，我只希望您以后帮楚斌就帮到底。那当然了，他毕竟是我女婿嘛。谢谢你对他的理解。也不光是为了楚斌，主要是为了孩子，他毕竟是我孩子的亲生父亲。是啊，小梦啊，这个。 就算咱们俩的一个共同秘密，不要和任何人说起。只要你好好干，我一定不会亏待你。嗯，我知道。好。另外，孩子生下来，不论是男孩还是女孩，都算是我的干孙，好吗？我先走了。 诗言，是我。楚斌。
是你啊。很抱歉，没能参加你的婚礼。我只能在电话里向你祝福了。我想问你个问题，你嫁什么人不好，为什么非要嫁给他？楚斌，谢谢你打电话给我。嫁给他我心甘情愿的。可你并不爱他。你知道吗？也许你每天对着这个人都说一遍我爱你，可能你真的会爱上他。那你也不能这样作践自己。没你说的那么糟吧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工作了，有机会再跟你聊，再见。我们已经掌握了东江集团上层人物和黑社会勾结的证据，这里面金方明是个关键人物，他在东江公司的并购上大做手脚，造成国有资产的大量流失，而且他还利用东江的进出口权进行大量的走私和骗税。阿坤被杀一定和这个有关系。很显然，由于阿坤掌握这些情况，所以才被他们灭口的。怎么了？还有什么事吗？你知道吗？孟诗言已经结婚了，和王彪。和王彪？这个人很可能是黑社会的重要人物。他怎么能和王彪结婚呢？他这不是把自己往火坑里推吗？而且我还查到他的外号叫独眼王。这个人我知道，现在在黑道上名气很大，连姚书贵都敬他三分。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呢。像孟诗言这样的女孩子，最后的选择也只能是这样的，因为她的生活环境决定了一切。不，孟诗言不是这样的女孩子，这里头一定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不知道，不过我一定要还她一个清白。你就那么自信啊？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是不是还在想他？我不会再想他了，就跟你妈妈说的一样，我是说，就跟你继母说的一样，他不值得我去想。好了，不想他了。现在，我想带我的未婚妻去看一场电影，好吗？别介啊，我什么时候成了你的未婚妻了？你向我求婚了吗？那好，我现在就向你求婚。就在这儿，在这么一个地方，手里连朵玫瑰花都没有。玫瑰花给。说实话，看到这朵花儿，我就想起孟诗言，太可惜了。咱们走吧。哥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。哎，嫂子还在新房等着你呢，这新房的热乎劲儿可还没过呢。彪哥，这两天没精神吧？是不是房事行多了？彪哥，一晚几回啊？又是两。没办法，谁让我喜欢你嫂子呢？行了，你们赶紧回去吧。送送你吧。哎，真不用送你。不用了，走吧。那我走了。走。夫人，你好，怎么样今天？挺好的，他已经睡了，他说他想吃点水果，要不你们给买点儿？哎，我。
我们这儿有水果啊。哦，他说他想吃口西瓜。哦，谢谢你啊。谢谢你的晚餐，你先回去吧，路上小心点啊。对不起。喂，李刚，你马上过来一趟，我在练功房等你。这么晚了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你少废话，马上过来吧。李刚，喂。对不起，李刚可能找我点事儿，要不你先上楼。嗯。找我什么急事儿啊？睡不着，想请你过来消消火。你开什么玩笑啊！现在很晚了，没心情跟你开玩笑。快点！我哪里得罪你了？干嘛对我这么凶啊？他结婚了。你知道他和谁结的婚吗？他和刚出了监狱、瞎了一只眼的王彪。这都是你干的好事儿啊，府斌。这么晚找我来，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件事？你住口！你知道他为什么这么作践自己吗？他在向你赌气。他是做给你看的，楚斌，你毁了人家一辈子。你站住！今天晚上你休想从这儿出去。我为什么跟他分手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你根本就不该跟他分手。今天晚上要不你把我打趴下，否则你甭想从这儿出去。你凭什么这样指责我啊？难道我心里很好受吗？啊，你也有气是吧？好，来，你过来。挺好个女儿，就让你这么给毁了，你还像没事人似的。你现在怎么变成这个样？起来，再打！我，你好好在这反省反省，明天星期六，没人打扰你，你就在这儿给我待着吧。哎，你说什么？这下好了，总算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吃。
肖阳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啊。李刚很生气，说要把你关一晚上。这个李刚可真够混的。已经后半夜了，走吧，咱们回去吧。舒服，哎呀，我也起来吧。哎，时间还早呢，你再睡会儿吧。不行，公司今天要进货，我得赶紧过去盯着点。你睡得还好吧？还好。哎，哇，哎，啊，对了，哎，我昨天晚上看你妈去了，她挺好的。今天我还得抽空过去一趟。护士跟我说她想吃口西瓜，我先走了啊。阿彪，嗯，晚上早点回来，我等你一起吃晚饭吧。好，我一定早回来。观众朋友们，这里就是被列为钦州八项重点工程之一的青龙湖景点工程。今天上午，省领导在市领导和市旅游局负责人的陪同下来到了现场，视察工程的进度。这就是你的杰作？不，这是你儿子的杰作。不知道是祸还是福啊。李书记，你看，现在我们所有的工程都进展得非常顺利。各位领导可以到这边休息一下。好。这摊子铺那么大，资金能跟上吗？一旦后续资金跟不上，成了烂尾工程，那你可就成青州的千古罪人了。爸。我这啊，请领导放心吧，第三期的工程款都已经到位了，这是一个朝阳工程，怎么可能让它烂尾呢？哎，那就好，那就好啊。看什么呢？人就是得信命。你看，绕来绕去，最后坐在我对面的还是你。你当初要是听我的，咱们俩也许用不着等到现在。
真不知道你那时候怎么想的。那不还是因为你？你又这么说，难道是我让你天天为我打架的？那谁让你长那么好看呢？我不能天天看着那帮人欺负你吧？那结果呢？结果，我在里面待的时候，想的最多的人就是你。不过那会儿我想的是，我都这模样了，咱俩肯定没戏了。我就把你当成是一个，怎么说，梦想。可是你出来以后也没少找我呀。也可能我就是这么一个人吧，我觉得只要有梦想，只要有一点希望，我不会放弃。就像现在，咱们俩虽然生活在一起，但是我能觉得出来，有时候你离我挺远的。不过你放心，迟早有一天，我会让你心里只有我一个人。呀，十点了，你赶紧睡吧，你这两天也够累的了。嗯，留着别动，我来收拾，我也得学学。哎，我跟你说了嘛，别管了。哎，快去快去，赶紧去洗洗睡觉啊！听话。干嘛啊？赶紧去洗洗睡觉。两个人一起快点嘛。哎，没事没事，去吧。快去吧。哦，对了，小芬啊，再见了啊！啊，你看你这一走啊，大妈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着你呢。大妈，你别这么说，有空我会来看你的。哎，你自己要注意身体啊。嗯。妈，嗯，你们俩说什么呢？哦，芬姐，你要去哪？哎，小芬在海南找了一个好工作，这两天就要走了。真的吗？嗯。妈，您先上车。啊啊！哎，小芬，再见了。哎，再见，大妈。哎、妈，慢点。哎，慢点。哎哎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啊？小芬，我今天他妈头一回对我有笑模样，谢谢你啊。没事。你们聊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一直想对你说的，可是前一阵子你太忙了，我也没找着合适的机会。雅儿，我也舍不得你，不过好在现在你身边有了王彪，也算有个人能照顾你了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一走，我连个朋友都没有了，我还有好多话要跟你说。你一直帮我那么多，可我什么也没对你做过。雅儿，别这么说，你别忘了我就行了。怎么会呢？我走了，你一个人要坚强点，凡事多跟家里人商量啊。雅儿，
你别这样了，我以后会经常给你写信的。你要尽快取得姚书贵的信任，进到他的别墅侦查地形，除了少数几个心腹，很少有人能进得去。我们所要的东西就在他书房的保险柜里，到时候我会给你一把特制的钥匙，你伺机把它偷出来。记住，这件事情一定要做得不露破绽，一旦被姚书贵发现，不仅你会没命，更会打乱我们的全盘计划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这是一笔活动经费，你先拿着。好，再见。燕儿，到时候你就知道我汪彪是什么人了。不会给你丢人的。慢一点，来，看着，大哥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哎呀，你们都跟出来干什么？回去喝酒玩玩去，放假啊，回去吧。哎，大哥，哎呀，没事吧？不，哎，王彪，哎，你也回去吧。啊，我把大哥送回去以后我再赶过来，你帮我看看客人。行，不用，老薛你回去，客人没你陪显得不礼貌。阿彪送我回去就行了。大哥，我让老三送你回去好吗？老三啊，那他喝他的熊样还不知道谁送的，那没出息，阿彪送就行了。行，那我送大哥回去，没事。啊，那个什么的东西，什么？哎，啊，来，给我，阿彪，大哥，嗯，还是让我送你回去，啊？哎呀，阿彪已经够资格上我那儿去看看了，放心吧，他是我最信得过的兄弟，走，开路。开路！哎呀！哎，大哥，不用。啊，大哥，啊，到了，我该回去了。啊，不去，你要陪我上去聊聊天儿，聊聊天儿。好。芝麻开门吧，进去看看。兄弟，我这是什么都有，应有的尽有啊。你就是想要个姑娘，我也让他们立刻就从地底上哗哗哗的冒出来。哎呦啊，大哥。大哥，你看啥呀？啊，您不是说这特重要吗？我想给您搁点合适。给我。走。你先站在这儿不动，哎，千千万万不能动。
你没看见什么吧？没看见什么。真的没有？嗯，那就好。你要是看见了什么，那我可就看不见你喽。那我还是先走吧。啊，不不不不，上里面去。你知不知道，我打第一眼看见你的时候，我就喜欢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嗯嗯，你坐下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开始啊，我也纳闷，最后我明白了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？你呀，是我以前的影子。嘿嘿，我也坐过牢，在狱中我反复在思考着这样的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姚书贵对人一概云天，反遭牢狱之灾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不会写这个人字。你知道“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”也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。哎呦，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在干一件大事之前，一定要做好充足的准备。哎，从此我以自己之长，克人之短，我要把我所用得着的青州的这些重要人物的短处，致命的短处，包括我成为姐姐的那个女人，把她们紧紧地攥在我的手心里，我把整个青州都当了我的那个提线木偶，我把整个青州都玩在我的股掌之间，那种指点江山的快感，激昂欲望的满足，那才是男人的境界。哎呀，哎呀，渴死了！帮我倒杯水。我给您拿水去。薛啊，啊，什么事儿？那东西你收好了吗？嗯。昨天是王彪送你回别墅的吧？对呀。啊，我担心呢。好，我检查一下。
王彪，王彪，大哥，起来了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你不让我陪您聊天吗？我在这儿凑合一夜。你都看见什么了？什么看见什么了？你别以为我喝醉了，我可什么都知道。喝醉了？您不是挺清醒的吗？我这陪您聊天，您当然都知道了，是吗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昨晚我们聊得很开心，很不错。我这人很谨慎呐。哎呀，好好干，你前途无量的。啊，是，我是把一切都交给大哥。把一切都交给我，不可以吧？包括我那漂亮的弟妹吗？哼，您不是那种人。你说对了，我姚书贵啊，还特别重视这一点。俗话说，朋友之妻不可欺，更何况我把你当成我的亲兄弟啊。哼。真是媳妇儿找上门了吧？哎，啊，燕儿，我昨天晚上跟老板陪几个客人应酬，太晚了，我怕回去打扰你们。嗯，行，我今天晚上一定回去。我挂了啊，媳妇儿不放心了。哎，我听说给你的钱和房子他不要？不是，他是觉得礼太重了，不好意思收。挺有骨气的嘛，这丫头。好，靠自己打拼，心安理得。进来。王彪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嗯，是我留下来的，什么事儿？老板，你看，这是旅游局发来的请柬，请你明天去参加。哎呀，这种应酬，我说老薛，你带我辛苦趟吧。啊，我啊，我明天的事情那边不是已经约好了吗？哦，对。哎，叫王彪去吧。啊啊，我可干不了这种场合，不行。有什么干不了的呀？有个名分不就行了吗？名分。哎，我说老薛，嗯。这样，通知各个分公司、各个部门，从今天开始，王彪就是我的助理了，总经理助理。对，不行，我这个没干过，没干过，谁都有第一次嘛。以后这种场合，我的手下弟兄们都得去见识见识，锻炼锻炼。做个文件发给各部门。好的，你就回去吧，我弟妹还等着你捂被窝呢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好好好。大哥，谢谢你。哼，姚哥，你看，我们是不是要把所有的钥匙都换一换？啊？太困了，我再睡会儿。怎么样，阿彪？布置的还可以吧？我看行，跟我们阿彪是相得益彰，以后啊就在这儿办公了啊。大哥，这我可受用不起。有什么受得起受不起啊？我说以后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，薛师爷会帮你搞定的。哎，我说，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赶紧走马上座吧。哎，大哥！哎，阿彪，姚老板怎么说你就怎么做，明白吗？
你还进去吗？怎么不说话呀？我们结婚吧，越快越好。大哥，表啊，哎，什么东西啊？没什么，自己的一点东西。自己的东西搞得这么神秘兮兮的，拿出来瞅瞅。